然后这里有一台好机器哦，M366。那客人呢，就是也是扫印。然后呢，他现在呢出现的问题是无法识别墨水夹，就是机器它不认得墨水夹哈。那这种情况只能够更换墨水夹，我们就直接来帮客人把墨水夹更换掉。它会出现这个5100，1051啊，1051就是墨水夹无法识别。那这个问题呢，基本上只能够换掉里面的2个墨水夹。哦，然后这个空管了，我们要把它抽一下。好，一下工具。我们先把那个电源给拔掉。我们就是要换掉这2个墨水夹。那彩色的我们会换原厂的，然后黑色我们换掉副厂的。那换之前呢，我们也必须要针对这个管线做抽墨动作，避免管线它有一些不通的问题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动作吧。这黑色是副厂的，彩色是原厂的。这个夹子现在都很贵，价格很高。先拿个工具。现在装个好，接下来我们墨水夹。这种机器它是好机器啊，因为它只要换掉墨水夹，就可以恢复生龙活虎啊。好，4.7，对，来打孔。
后呢，我们来换。黑色的部分，这个空心塞。放进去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我们要进行抽墨。我们先进行黑色的部分，彩色的好，彩色的好。我们先抽黄色，看黄色是不是可以通。OK， 黄色可以通了，那我们就。夹子的。
抽个色，然后就把管线先对折夹起来。现在把三色都没问题。有时候为什么要这样抽？第一，我们要让墨水尽可能的布满管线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就是要确保管线的墨水是通畅的。第四个色就是黑色。黑色也是通畅的，然后4个色都通畅的是最好的。如果不通畅，有时候麻烦还要换管线。好，现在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把它晶片这里的膜。给它撕下来，彩色的膜也给它撕下来。OK， 直接装上机啊。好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就来开电测试。换完喷头之后，最好做一下喷嘴清洁。好，我们点一下功能表。深度清洁，夹子记得放掉。这样子又是生龙活虎。换下来的墨盒呢，我们就把它留着给客人看了，证明说我们有帮他换墨水夹。放下来的墨盒。这种机器其实是很好的，不过后期就都停产没货了。这种好机器。
好，稍微简单清洁一下之后，我们来印一张喷嘴检查。对，旁边这边扣子有掉，我们把它调整一下，把它粘上去，烧一下热熔胶。等它恢复粘性，把它粘上去。好，这是测试猎鹰的效果，立刻恢复健康。OK， 那我们印一张照片吧。好，测试猎鹰出来的效果。OK 的，没问题。好，那这样就更换完毕。